从成都出发，经成灌高速、都汶高速，一路向西，我们途经了村庄，偶遇了大雪，带着一颗美丽的心情出游，不期而遇的旅途惊喜总会让人变得怡然自乐。经过6个小时的车程，从城市到山区，没有了高楼林立的压迫感，沿途满眼都是暖人舒适的美景。终于我们抵达了此次行程的目的地，阿坝州黑水县羊绒卡德村。这里是一个加绒藏族居住的小村落，据说啊，这个季节这里美得令人窒息。好期待此次的旅行啊，走，先赶紧找一个落脚处。终于到了，这里就是今晚我要入住的藏式民宿。阿哥你好。你好你好。哇、嗯、帅气的阿哥已经在这里来欢迎我了。嗯，辛苦了辛苦了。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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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进来吧。嗯，好的，走吧。好，带我参观一下吧。呀呀呀，你免去。哎，好好 好，谢谢阿哥。好。哇，这简直是非常具有民族特色的藏式民居，对吧？哇，我看着真的是金碧辉煌。就是，这个就是我们的客厅。我们所有的装修风格呢，就是我们藏族人，这个我们是加绒，加绒藏族，加绒藏族的这种最传统的装修风格。啊、哦。然后我们采用的这个装修风格呢，是我们主要是以雕花为主，雕刻为主。提前做好攻略，选择一家称心如意的民宿歇脚，这才是一段旅途真正的开始。这里就是我的房间啦，进来参观一下吧。整体的风格还是以实木为主，这里是有休闲的客厅，整洁大方。我们再进来看一下吧。哇，这里就是卧室了，一张大床，我最喜欢的大床了。这边有一扇窗户、透过窗户可以看到外边的风景。嗯，不错，很满意的一家民宿。躺一躺吧，休息一下，啊，好舒服呀。稍作休息，又是精神焕发。走，这会儿跟着我一起去转一转羊绒卡德村。羊绒卡德村地处阿坝州黑水县沙石多乡80里采林区精品景点落叶松林的中心区，是加绒藏族的聚居村。羊绒卡德当地人叫东巴嘎，意思就是神仙居住的地方，名字总是带着对美好生活的无限向往。古朴的小村落，三面环山，一面临水，整齐划一的石楼错落有致地坐落在缓缓的山坡上，掩映在采林之中。木质门窗雕花细作，像一颗镶嵌在悠悠山谷中的璀璨明珠。漫步在羊绒村，如同在画中游走。雪山、采林、藏寨，当阳光洒下来的时候，经幡舞动，山林生辉，如同进入颜色浓郁的油画里，恍若梦中。近年来，羊绒卡德村把目光瞄准了古村落文化游，引导村民发展旅游，让古老村寨摇身一变，成为了特色旅游的传统文化藏寨。大家看我身旁这个大喇叭状的法器，知道它叫什么吗？它叫芒铜。一般在寺庙举行重大的法会，即在迎接高僧大德以及贵宾的时候才会使用到的。在羊村的村口啊，设置这两个法器，就是对远方客人最热烈的欢迎。听说啊，能够听到芒铜的声音，会交到好运哦。看我今天能不能听到。羊绒村的美在于它的静谧，掩映于斑斓色彩下的是它避世而居的温柔。它就像一处藏在每个人心里的净土，提醒着我们要保有对自然纯净生活的向往。这座塔呢，就被称为三和塔。三和就是民族和睦、宗教和顺、社会和谐的意思。在藏传佛教之地啊，只要是人居住的地方都可以看到白塔，也会常常看到藏地人民口中喃喃诵经转塔的景象。
人们就是在这样简单而圣洁的仪式中为世间生灵祈福。赶紧双手合十，怀着一颗虔诚的心默默祈福吧。阳光正好，这里的人们不紧不慢地生活着，在经营民宿的闲暇之余，村民们会不约而同地席地而坐，干起手上的活儿，织藏布。最原始的过程，最简单的工具，这是一种广泛流传于加绒藏族村民间的织布方式。线圈在阿婆的手中跳跃旋转，木条发出清脆悦耳的哒哒声，此番此景娴熟美好的，只想让人赶紧摁下快门键，让画面定格。阿婆，我问一下，像你织好这一块这个布大概需要好长时间呢？半个月的样子。哦，要半个月哈。对。哦，那这个布主要是用来干啥子呢？这个就是我们明确那个藏族那个衣服。哦，就是做你们藏装的那个布料，是不是？哦。选用上好的牦牛毛，一点一点经过阿婆的手，先搓成根根的细线，力度亮度都必须拿捏得很准确，才能保证毛线的粗细均匀。接着才将搓好的几根细线再拉成一根结实的粗线，最后用这样的毛线织布匹才够保暖够扎实。大家看，这个就是已经织好的藏布，现在我用手摸了一下，这个布料也是非常的紧致厚实。刚才阿妈也告诉我了，正是因为选用了上等的牦牛的毛，以及凝聚了阿婆们的爱和心血织成的布料，用这样的一块布料呀、做一件藏装，价格也是不菲的，得要10000多块钱哦。人们常说，想要了解一个地方，就从了解这个地方的文化开始。漫步在羊绒村，目之所及的都是当地民风民俗的点点浸染。说是阅不尽的人间烟火也好，还是道不完的人世繁华，此刻只适合主目沉思。在藏传佛教之地啊，还有一种宗教习惯，那就是做擦擦。什么是擦擦呢？就是复制磨制泥佛或者是泥塔。这会儿呢，正有一群村民们在做擦擦，我们来看一下吧。阿爸，你好，你现在做了几个擦擦了？已经这个六个七个了。哦，七个擦擦了哈。啊，七个。哦，一般你们在啥子时候就要做这个擦擦呢？这个像几千年、几万年以前就兴这个。哦，有这么久的历史了哈。啊。藏族村民们制作擦擦的目的，主要是为了积攒善业功德和祈福。村民们将事先准备好的干湿适宜的黄泥土放在手中捏成形，然后呀，再装进一个特制模具来定型。大家看，现在我手上拿的这个模具呢，就非常的独特和有意义了。里边有1000尊不同形态的佛像，村民们就是在制作擦擦的过程当中，把自己的心愿和祝福装进去，用这种方式来祈福平安、风调雨顺。一个泥塔就是一个心愿，村民们就是这样虔诚地将自己的信仰和祝福寄托，一方一净土，一念一清净。我看这个形状很像一个塔子哈，这个塔子上面为啥子会有这样子一个白点点呢？这是啥子意思啊？因为就是人的帽子一样的意思。哦，像帽子一样。哦，一戴这个就是一头就是粮食，青稞麦子，就是一宝贝的意思了。把一颗颗粮食或者村民们认为有特殊意义的东西装进泥塔里，在藏区被称为装藏，寓意祈求美好的愿景。做好的擦擦作为村民们攘灾祈福的圣物，会被整齐放置在村口的指定处，日复一日，年年岁岁，村民们都会来这里祈拜。而当你还想把旅途的美好带回家，就可以走进村里的特产销售超市来逛一逛，这里汇集了羊绒村所有丰富的土特产，麻味四溢的红花椒，香味扑鼻的酥油奶渣，种类繁多的野生菌类，这些都是大自然的恩赐，也是羊绒村人制作各种美食的绝佳食材。羊绒村也是一个盛产野菌的地方，虽然已经过了采摘的季节，但是当地的村民啊，把新鲜的菌子做成了干菌子。我现在打开闻一下，真的是特别香，浓浓的一股菌香味儿。来，大家看一下，还是特别的有型，是不是？
我觉得啊，把这个干菌子带回家作为煲汤的食材也是不错的选择。旅行中的魅力之一就是探索和发现，无心闯入的美景给人惊喜和无限的感动，打开一个新的世界，用心去靠近和感知。羊绒村的美只是黑水彩林的缩影，这里长达80里的彩林画廊在金秋时节漫山遍野，丹枫如火，万山红遍，层林尽染，堆红叠翠的山坡如一匹匹锦缎玉帛，是独一无二的彩林风景点。在我身旁的这棵树呢，就是当今非常火爆的网红树，它也叫花秋树。正是花秋树在这个季节啊，它的每一片树叶都红得灿烂似火，在众多的彩林中非常的突出，所以备受网友的青睐，这里也成为了必打卡之地。山顶是白雪皑皑，山下是姹紫嫣红，蓝天里白云飞速奔涌，云影掠过山林，秋风把林涛树海轻轻渲染，从冰川到沟壑，千树万树将跃动的生命燃烧，冰川彩林交相辉映，彩林湖泊浮光掠影，树树皆秋色，山山似落晖，雪山彩林藏寨融为一体，美不胜收。此刻我最深的感触就是，任何词语来形容这里的美都显得特别的苍白无力，我只想把自己静静地放置其中，好好的陶醉。还记得等到漫山红叶时我们的约定吗？这是我向您发出的最诚挚的邀请。来到这里，入眼的就是各种色彩的叠加。距离羊绒村10公里处就是昌德村，这里记载着红军长征翻越昌德雪山途经此地的光辉历程。进入昌德村便会被浓郁的红色文化气息所打动，从红色建筑外观到分布在周围有关红军的布景，都在向游客们传递着红军当年的英勇事迹与红军精神。1935年7月，中共中央政治局在距离昌德村15公里的芦花村召开了著名的芦花会议，在我身旁呢，就是会议遗址的再现，也让我此次的旅行有机会重温当年的红色岁月。漫步于广场内，时间是静止的，心情是平静的，一次次的绝地逢生，一次次的转危为安，似乎当时的壮举还历历在目，激励着后辈们。这就是历久弥新的长征精神。既然来到了红色昌德，那肯定要来体验一次红军餐了。在这呢，我也发现了一个特别有趣的事儿，就是您得拿着这个菜谱啊来认菜。我一打开这个菜谱，哇塞，这个菜名真的太有趣了。首先我想问一下书记啊，大渡桥横铁索寒是咱们这儿哪道菜呢？就这道菜。哦，这一道哈。对对对。哦，它主要是采用了什么材料？我们的敲子做的荞面。荞面。对，敲子做的荞面。哦，就是一道凉拌菜哈，我这儿烫了一下。对对对，一道凉拌菜。那我想再来找一找，雪山低头迎远客这道菜呢？这道菜是这个绝台。哦，绝台。嗯。海拔2000多才长得起。是我们当地的一种野菜，对对对，是不是？我们当地的一种野菜。哦，所以我现在大概的翻了一下，我们这么多的这个菜谱和菜名儿，还有我们这个桌上这么多的菜，我们都是给它赋予了一些比较独特的一些诗句来作为菜名儿，是不是？对对对。咱们这样做是有什么目的呢？这个菜是跟到我们这个长征，长征有关的，每一道菜都跟着这个红色有息息相关的。所以也是让我们的游客们来到这里，对对对对，在点菜的间隙可以来大概先翻阅一下，了解回顾一下我们之前的一些历史典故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一桌有着特别寓意的菜，其实就是当地最地道的山珍野味，烤玉米、烧土豆、蕨菜、野生蘑菇、黑木耳等等。村民们就是将他们最朴实的美食呈上，让您平日负荷满载的味蕾找到一份新的平静。沿着公路继续前行，青山、河流、彩林、藏族民居，在七彩甲族交映成一幅叠翠鎏金的美丽图画。传统的藏族碉楼建筑仍然保留了手工雕刻的窗檐、房檐等藏式建筑特点。来到甲子村啊，我觉得这里有别于其他地方的不同之处，就是这里的房屋都特别的鲜艳，外墙都涂得五颜六色。大家都知道藏式的建筑啊，就是注重色彩的搭配，
不一样的颜色，烘托渲染出不一样的主题。甲族村的村民啊，就是这样来装扮他们的房屋，与周边的彩铃相呼应，相得益彰，形成了一幅大自然和人居环境和谐统一的美丽画卷。空气的清新让人心旷神怡，脚边铺着满地的秋叶化为养分，滋养着大地。绚丽的彩铃与天空无缝连接，只想与爱的人一直沉浸在这静谧的时光里。都说黑水的颜色妙不可言，黑水是红色的，红军长征路径此处留下一段光荣岁月。黑水又是蓝色的，湛蓝的天空与山川相称，天地连一线的绝美景观让人称绝。黑水更是彩色的，每年一次的彩铃盛宴饱览了所有的秋季之美。赶紧来一次关于颜色的旅行吧，这里如万花筒般的奇妙会带给您意想不到的惊喜。黑水的色彩总是让人意犹未尽，金黄、淡绿、暗红相互交错，每一抹色彩都像是晒透的阳光。若你厌倦了城市千篇一律的黑白灰，那么就去到黑水吧，时节正好，哪怕遇见漫天飞雪，也有别样浪漫。走进美丽乡村，体验诗意远方。感谢收看本期节目，我们下期见。